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鬼话连篇。你一个鬼吗？或许鬼就在你身边，但你却不知道。接下来由我爷来讲述的故事，或许主角就是你。这篇故事由观众所提供，为了流畅度，内容有稍微变更，也将会用第一人称视角来叙述故事。他跟朋友去旅游的时候遇到无法解释又离奇的事情。接下来，故事开始。鬼话连篇，不要乱问路。我和几个死党约好去南头山上玩，车子在盘山公路上缓缓爬行，车内弥漫着酒气和欢笑声。我握紧方向盘，目不转睛地盯着前方，生怕一个不小心就冲出护栏。每次出游我都自动被分配当司机，看着他们喝得东倒西歪，心里不禁有些闷闷不乐。你看起来很累。坐在副驾的女友轻声说，要不要换我来开？她的手轻轻搭在我的肩上，暖暖的，让我紧绷的神经稍稍放松。别，你开山路没经验。我挤出一丝笑容。再说了，我可不想明天的头条是山路狂飙女司机带醉汉翻车。女友嘟起嘴，假装生气地捶了我一下。后座的阿明突然打了个9嗝。司机，能不能开慢点啊？我快吐了。你再吐我就让你走路下山。我瞪了他一眼，谁叫你喝那么多？山路越来越陡峭，我不得不放慢车速。为了提振精神，我们开始哼唱起歌来。女友的嗓音像清泉一般悦耳，让疲惫的气氛为之一振。后座的醉鬼们也跟住乱哼，跑调的厉害，倒是把我们逗得哈哈大笑。正当气氛渐入佳境时，一团浓雾突然从山谷中涌出，瞬间吞没了整个山路。我赶紧打开雾灯，但视线范围依旧不足5米。这鬼天气，我暗自咒骂，心跳不自觉加快。雾气像一堵无形的墙，将我们与外界彻底隔绝。我试图按原路返回，但雾太浓了，连路标都看不清。车子在山路上打转，每一个转弯都像在赌博。后视镜里，山谷深处闪过几点诡异的绿光，让人不寒而栗。喂，都给我醒醒！我朝后座大喊，你们谁还记得来时的路？后座传来一阵醉醺醺的呻吟声。阿明翻了个身，含糊地说，再让我睡5分钟。我无奈地摇头，转向女友，亲爱的，帮我叫醒这群猪队友，让他们帮忙认路，总比我一个人瞎摸强。女友点点头，开始摇晃那几个醉鬼。我紧握方向盘，额头上冒出冷汗。这诡异的雾气到底什么时候才会散去？我们在山路上兜兜转转，每过一个弯都期待着能找到熟悉的路标，但浓雾就像一张巨大的网，把我们牢牢困住。车内的气氛变得凝重，连那几个醉鬼也睁大了眼睛，努力辨认着路况。该死，这鬼地方怎么这么难走？我烦躁地敲打方向盘，手心全是汗。女友掏出手机打开导航，她凝神盯着荧幕，突然指着前方往右转。我眯着眼看了半天，右转，这里哪来的岔路？阿明凑过来看了一眼，又打了个9嗝。你确定不是手机在转？闭嘴！我没好气地说，要吐出去吐。我们继续往前开，突然一个阴森的岔路口出现在眼前，导航机械地爆出请回转3个字，吓得后座的阿明一个机灵。刚才明明什么都没有啊！浓雾越来越重，远光灯照出的范围更加有限。我打开车窗，冰冷潮湿的雾气立即涌进车内，让人直打哆嗦。收音机里传来的音乐成了唯一的慰藉，但那诡异的旋律听久了反而让人毛骨悚然。我憋不住了，阿明扭动着身子，停一下呗，说不定雾散了就能看清路了。我叹了口气，缓缓把车靠向路边。熄火后，四周安静的可怕，只有树叶被风吹动的沙沙声。等等，女友突然抓住我的手臂，引擎都关了，收音机怎么还在播？这话一出，车内顿时寂静的连呼吸声都清晰可闻。那诡异的音乐依旧在播放，仿佛在嘲笑我们的惊恐。我颤抖着手去按开关，音乐戛然而止。妈的，别吓唬人了！阿米缩在后座，声音都变了调，一定是收音机坏了。我重新发动引擎，收音机又自动响起，播放着同样的旋律。
这下连最爱说笑的阿明也闭上嘴，紧张地盯住前方的雾气。别管它了，我关掉导航，握紧方向盘，我们慢慢找，总能出去的。女友握住我的手，轻轻捏了一下，我能感觉到她在发抖，但还是强装镇定。这一刻，我多希望自己没答应来这该死的山上。时间像是被施了魔法般凝固，车子在迷雾中蜿蜒前行。凌晨4点，我的眼皮开始打架，手指握着方向盘都有些发麻。车厢里的空调呼呼作响，却驱散不了沉重的氛围。就在我几乎要放弃希望时，路边突然晃过一个人影，我下意识踩下刹车，轮胎发出刺耳的摩擦声。太好了，总算遇到人了，我忍不住兴奋地喊出声。正当我要解开安全带时，阿明的手死死抓住我的肩膀，那力道大得惊人，一点也不像个醉鬼。你疯了？这种时候下车，问个路而已，怕什么？我转头看向阿明，却被他苍白的脸色吓了一跳。你真看见人了？阿明结结巴巴地问。我什么都没看见啊。一股寒意突然窜上脊椎，我再次望向窗外，那人影依旧伫立在雾中，像尊雕像般一动不动。别开玩笑了，我强装镇定，人就在那里，你们眼睛瞎了？别。女友轻轻握住我的手，我这才发现自己的手心全是冷汗。天快亮了，我们等等吧。车子缓缓向前移动，收音机又自动响起，播放着诡异的旋律，这次却夹杂着断断续续的人声，听起来像某种古老的祭祀歌谣。操！阿明一拳砸在座椅上，这鬼地方什么玩意儿？就在我们即将经过那道人影时，那东西的头部突然扭转了180度，不是转头，而是整个头颅像被拧动的螺丝般旋转。我的心脏几乎停止跳动，眼前的景象让我怀疑自己是不是在做噩梦。那张脸，如果能称之为脸的话，就像一块被剥去五官的蜡膜，只剩2个漆黑的空洞。那空洞深不见底，像是通往地狱的入口，正紧紧锁定着我们。女友发出一声尖叫，阿明缩在后座瑟瑟发抖，我能听见他不停地念着阿弥陀佛，快开车。不知是谁喊了一声，我猛踩油门，引擎咆哮着将车子推进迷雾中。就在这时，收音机突然炸开，刺耳的杂音中传来一个低沉的男声，真是可惜。那声音像是从地狱深处传来，让人毛骨悚然。我压下恐惧，死死盯住前方的路面。后视镜中，那个人的身影渐渐消失在雾气中，但那双空洞的眼睛似乎永远烙印在我的脑海里。阿明，我颤抖着说，以后再也不跟你上山了。好说，阿明多说出回答，我这辈子都不想再来了。女友紧紧抱着我的手臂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收音机依然在播放着那诡异的音乐，但已经没人有勇气去关它了。我们只能在这诡异的旋律中，继续在迷雾中寻找出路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缓缓将车停在路边，双手微微颤抖地握紧方向盘，闭上眼睛，心中默念：不好意思，我们只是刚好来这边玩，无意冒犯，拜托让我们快点离开。窗外的雾气翻滚，寂静中只有我们急促的呼吸声。突然，2声清脆的敲击声打破了沉默，3个人齐声惊叫。别慌，女友颤抖着说，看起来是个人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小心翼翼地摇下车窗，一个中年男子的脸出现在雾中，神情凝重。前面没路了，他低沉地说，再往前开很危险。听到这话，我的心里松了一口气，仿佛看到了久违的希望。太好了，我说，我们迷路了，能帮帮我们吗？男子点点头，示意我们跟上他的车。我们缓缓跟在他身后，蜿蜒的山路在雾中若隐若现，真有种跟着导游的感觉。真没想到会遇到好心人。女友终于松了口气，脸上的紧张稍稍缓解。刚才那个东西把我吓坏了。我握紧她的手，试图传递一些安慰。别想了，快到山下了。心里却也在默默祈祷，距离安全越来越近。天边泛起鱼肚白，雾气渐渐散去，周围的景色也开始清晰。我们跟着男子的车来到了山脚下，他向我们挥手告别。
等等，我叫住他，能告诉我们刚才山上那个？男子的脸色一沉，目光黯淡下来。别问了，他低声说，有些事情知道的越少越好。说完，他钻进车里，扬长而去。看着他的背影，我心中不由得一阵寒意。再次回望刚才蜿蜒的山路，仿佛那一切还在眼前。回家吧，我哑声说，这次旅行就到此为止吧。女友点了点头，虽然她脸上的紧张依旧，但我能感觉到她的心情稍稍放松。阿明则在后座小声嘀咕，要是再也不来这种地方就好了，真怕下次会碰到更奇怪的东西。下次我们去海边吧，至少水里只有鱼，不会有鬼。我开玩笑道，试图缓解气氛，就算是水鬼也比山里的好。阿明立刻附和，气氛终于轻松了一些。随着车子驶离那片迷雾，心中的不安逐渐消散。虽然这次经历令人毛骨悚然，但我们依然活着，还是可以开怀大笑，享受生活。这样的旅行，或许只是为了让我们更加珍惜平凡的日子。故事结束了。如果当时主角问问路，或许他们可能继续执行，最后掉下山谷。你喜欢这则故事吗？喜欢的话，请帮我留言、按赞、分享。如果有灵异故事体验与听过朋友故事，欢迎留言投稿你的故事给叶，也许下一篇故事的主角就是你。鬼故事投稿 Instagram 夜有鬼说。我们下集见。感谢收看，每日更新。想听下一集，请按赞订阅。